搞来的这个 Epicool 车载冰箱冰壶。本期的视频将测试 Epicool 车载冰箱运行时的所消耗的功率是多大，以及它需要消耗多长的时间才能够降至负1度。还有最重要的就是在没有开启电源的时候呢，它能不能够像保冷箱一样继续帮里面的食物保冷。为了喝冰可乐，我买了 Epicool 车载冰箱。这个很小罢了，容量只是9个L，我主要是用来放汽水罢了。这是仪表板呢，但是它的体积其实蛮大哦，容量很小，体积很大。你看，跟我的这一个 Coleman 比起来，差不多一样，比 Coleman 稍微矮了一些罢了。然后整个体积差不多一样。看里面，这个就是它的电源呢，电源线的部分。它附赠来的电线是非常的长的，如果是一般私家车，可以从前面的香烟头直接拉到后面的行李箱去啊。这就是它的实际容量呢。我买它主要是要放可乐，冰可乐，8罐，90是12，可以放12罐的冰可乐。哇！以后露营的时候，我露营1个礼拜都有冰可乐可以喝啦。现在呢，就把它拿去接上电源试一试。Later， 现在接上电源了。F1 Eco 可以到负20度。它的按键并不是很好按哦，而且整个软软的，价格便宜是这样的。显示 F1 不知道是什么，研究一下。所以翻页说明书是很重要的。F1 代码，低电压保护代码。我这颗电池太小了。我已经把过低保护调成最低档了，就变成它现在可以运行了。建议使用第3档呢，像刚才我设置那个，把它换成第3个档，那个是它的初始默认保护了，也是最推荐的保护。这台机我购买的价钱是，折合马币是286块5毛6，加上来马的运费呢，就是马币350块了。所以没有得嫌啊，这个价钱。现在是28度，等下我们看它可以用到多少度。可是我的电池不知道撑不撑得住。它的功耗大概是3.2A 啊，3A 多。电池现在是1.8V， 3.3。最高到3.3、3.1、3.3，大概是3A 左右了。现在时间是9点26分，现在是9点36分了。10分钟从28度降到了12度，看来这个效果可以哦。哇，里面好冰哦。我刚刚是把它设置成为负1度啊，看看它负1度要多久的时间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17分钟啊，现在是负1哦，然后这个压缩机也停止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来看它的电，现在是变回12.1V 的啦，然后 Amber 就没有跑了，0A 了，因为这个压缩机没有在运作了嘛。体验一下，哎呀，哇塞，够冰哦！这回真的是有冰可乐可以喝了啦，秀。Later， 它上回0度了，可是这个 compressor 呢，却还没有开始运作，所以我们就再等一等吧，看它的这个 compressor 需要多久才会开始运行呢？
升到1度了，可是 compressor 还是没有走，开始走了。-1到1，所以它要上升2度，它才会开始运作。现在是凌晨1点39分，我要去睡觉了。在睡觉之前呢，我就先拿这一个已经结好冰的冰袋，知道吗？是很结实的冰袋。我要把它放进去冰箱里面。明早起来的时候，我再来看它会不会变水，就能知道这个冰箱呢，在不供电的情况下，它有没有保冷的功能。好了，那么现在就先去睡觉吧。The next day. 现在是早上10点20分。从昨晚到现在已经经过了9个小时了。看一下这个冰块，它已经融化，但是还没有完全融成水，中间还摸得到硬硬的冰，所以它还是有基本的保冷功能呢，还是不错。Epicool 这个冰箱在压缩机运作的时候呢，它的功耗大约是在 3.3A 左右，平均呢大概是40到45瓦的功率。这个冰箱制冷的效果非常的快速，有3个电压保护档位的选择。系统默认的使用是 H3， 它的最低制冷呢能够达到了-20度的冷度，保存这个海鲜跟肉类呢绝对没有问题。由于机身有3层保冷的设计，即使在停止通电的情况下，也能够让食物继续保冷数个小时。野餐的用户呢，直接把冰箱搬下车，也不怕食物不保鲜。至于露营的用户呢，我还是建议有电源续航为佳了。然后有利呢就会有弊，机身因为是3层保冷的设计了，所以它的缺点呢就是它的体积会非常的庞大。这个冰箱毕竟是使用压缩机，所以它的噪音呢还是会有的了，而且它还会发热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在日常的使用呢，其实并不会有太大的感觉、太大的影响啦。我购买的呢是数码显示面板，这个面板给人感觉呢就很廉价，而且呢它的按键按起来呢也不舒服、也不理想。如果是另外一款 APP 的面板呢，也许它的感觉会好一点呢。如果你通常都是2天1夜的露营呢，最高也不会超过3天2夜的露营，那么呢，并不推荐你购买这个冰箱。那么今天呢，只是分享，并不是业配啦，链接呢我就不分享出来了。感兴趣的朋友呢，你可以到淘宝网上自己去搜索一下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分享呢，欢迎点赞留言以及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打开小铃铛接收新视频的通知。那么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点击旁边的小框框，可以观看我的更多视频。